风热感冒咳嗽咳痰一碗汤搞定。如果你咳嗽感冒了，总是咳嗽咳痰、嗓子干、咽喉痛，另外还有大便干、咳黄痰等表现，那很可能是风热外感导致的咳嗽。那我们平时可以准备罗汉果10克、生姜3片、适量陈皮，搭配苹果、雪梨各1个，切片煮水喝。罗汉果呢，清热润肺、利咽开阴；陈皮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，搭配生姜解表散寒、化痰止咳，可以作为风热感冒咳嗽咳痰的辅助食疗。你学会了吗？